就是这台车停在这里好好的，再上车就打不着火了。车主本来打算花800块钱就拖车的，我说你先别用，你花那冤枉钱干啥？等我过来看看先。今天咱就看到底怎么个事儿。这是我带的工具，先上车打火试一下。再试一次啊！看到没？的确打不着火。你知道什么原因吗？走，去前面看。这个毛病已经出现了半个月了。之前有修理工过来给他换过滑塞，洗过节气门，洗过油路，还换过油泵，花了1500块钱，问题没解决。后来那个修理工实在搞不定了，就说这是疑难杂症，要把这台车给他拖到店里面去仔细检查，还要收800块钱拖车费，实在是太坑了。一般车打不着火就3个原因：油路、电路还有气路。这油路和电路啊，之前的修理工该修的都修了，该换的也换了，现在就剩下气路了。说到气路的话，我现在怀疑有一个零件有问题。来，你过来看，就是这个零件叫空气流量计，咱们给它拆出来检查一下。拆起来也非常简单，先拔掉这个插头，再找一把螺丝起子，把这2颗螺丝给它拆掉。这个起子到处都有卖的，5斤店5毛钱一把。再把另外一颗也给它拆掉。好，螺丝拆掉之后，就可以把它给拔出来了。OK， 拿出来之后我们来看一下啊。哇塞，看到没？你看这么多积碳，怪不得车子打不着火。那既然找到问题的原因了，解决起来不就简单了吗？先别着急换，省得白花冤枉钱。找张纸巾，把它铺在地上，再拿瓶清洗剂把上面的积碳给它洗干净。哇，看到没？多脏！这个空气流量计是用来检测进气量的，发动机电脑会根据它的信号来控制配油量。如果说它太脏的话，车子就会出现怠速不稳、动力不足、尾气超标等情况，严重的话还会导致车子打不着火。好，你看这就清洗干净了，是不是跟新的一样？那接下来咱就把它装车，看一下车子能不能打着火。装起来也非常简单，怎么拆的怎么装啊。好，最后插回插头。好，现在前面的已经全部装完了，一会儿我就上车打火，看一下能不能打着。哎，老铁们，如果一会儿问题解决的话，记得给我点小心心支持一下。来，接下来就是见证时刻的奇迹，踩刹车，挂 P 档。来，3、2、1，走！一巴掌。看，动力是不是特别强劲？走，去前面看。还疑难杂症，这问题不就搞定了吗？来，你看，发动机运转的多平稳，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简单？不让洗啊，每天学点车知识。